接下来呢，是一个浪漫的约会，居然变成了惊魂记。台东一名黄姓男子，他晚上的时候开车载女朋友前往卑南乡四格山要看夜景，不料导航出错了，把两个人引导到山区小径。情侣档惊慌的报案来求救，所幸经过40分钟搜寻之后，顺利把他们给带下山了。不好意思，还要麻烦你。电话另一头清楚地听见女子语气，颤抖喊着“好可怕”。警方一边安抚情绪，一边循着蜿蜒崎岖的山路前往民众报案受困的地点。不用担心啊，你看到警车记得招手哦。警车一路往山区深处开，但路却是越来越狭窄，沿途没有路灯照明，情急之下只好改骑巡逻机车上山搜寻。所幸经过40分钟左右，顺利在产业道路上发现了受困民众的车，成功协助这对迷途的情侣下山。再来。后面都还好，都实心的啦。28号晚间，台东一名黄姓男子开车载着女友前往卑南乡四格山赏夜景，没想到导航出错，把两人引导到了杳无人烟的羊肠小径。想要倒车回头，却发现四周一片漆黑，进退两难，只好报警求援。而警方获报后，一路上与情侣档保持联系，短时间内协助脱困，结束这场变调的浪漫约会。而警方也呼吁民众前往山区道路时，务必事先做好功课，查明行驶路线再上山，确保行车安全。记者张惠卑南乡报道。